现在想要的是什么？更高级的身材，那么就必须得去做更难的事嘛，对不对？我相信你们也是爱动脑子，对不对？那些天天喊着减脂必须得靠饿肚子，那些所谓的营养师和博主们，你们真的是要有懂减脂，或者真的有良心的话，就好好教别人怎么去减脂肪，去追求健康，而不是减体重嘛。你看他们掉秤之后都什么样了？问我最多的问题啊，就是瘦肚子，体重也下来了，四肢也瘦下来了，锁骨窝都有了。男生呢，四肢细长也瘦下来了，然后唯有肚子圆滚滚的。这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只掉秤掉体重，但是不掉脂肪的一种现象。有没有这样的朋友？怎么办？这条视频我直接上干货啊，大家听好了。减脂的底层逻辑是今天的分解利用的脂肪大于你的合成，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式饮食也好，去锻炼训练也好，都是围绕这个底层逻辑在做。大家要知道我们的脂肪随时都在合成，也随时都在分解消耗。有热量缺口的时候呢，按理来说你全身的总脂肪是分解大于合成的，但是呢，这边有一个问题，或许你的局部，也就是你肚子上的脂肪的合成和分解持平了，那么所以只有四肢的脂肪的分解是大于合成的，所以你就发现我肚子上的脂肪没什么变化，或者说变化很小啊。怎么解决？3个点啊，同学们一定要认真听好。第一个一定要去做力量训练、负重训练、无氧训练，去做高密度、组间休息时间短的一个力量抗阻力 HIIT 训练。别把那些有限的时间全都浪费在低门槛的跳操上面啊，那个不需要动脑子，就像做题一样，你做小学生的题，你是不是很简单？但是有用吗？而力量训练你是要动脑子的，这个是大学生的题。那么你现在想要的是什么？更高级的身材，那么就必须得去做更难的事嘛，对不对？我相信你们也是爱动脑子，对不对？第二点就是要控制碳水化合物的量，也就是果糖可以把你的主食换成粗粮。那么第三点丢掉你的体重秤，不要看体重，体重只是数字而已，关键得看体脂率啊。那看什么？怎么看？看镜子啊！早上起来空腹的时候照照镜子，这时候就你体脂率最标准的时间段用手捏一下你的皮下脂肪有多厚。不知道的家人们怎么测量？去买一把体脂钳，很简单这也是我在减脂备赛的时候测量自己体脂率的一个好办法。就像我们打健体比赛一样，谁会在乎你有多重？我作为裁判员，我就是看运动员在舞台上的状态，看你的皮下脂肪处理的怎么样而已，呈现出来是否美观得体。减肥掉秤不是直接往下了，一定会有这种平台呈锯齿状的波动嘛。只要总体趋势向下就没问题了，对不对啊？只要你做到这以上3点在秋冬来临之前，让你的肚子再瘦一圈，给自己一点时间，就会在不经意间靠你的肚子越来越小，马甲线也不是梦。所以关键是你现在就要开始，好不好？一起加油！